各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3月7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一开始，咱来关心宜兰大溪老爷酒店昨暗传出火灾，人客是惊甲紧疏散，加在这火是点外钟就受控制。计共有3个人客因为砸着伤去病院。饭店是表示，伫昨暗去大夜438个人客全部拢大免钱，而且嘛随安排因去大别间饭店。那这间饭店嘛先休3天，暂停营业。本来是食饭的所在，即马全部拢是烟。消防人员入去地下室的灶骹，想要找导火点。最高限7点外，宜兰有名的大溪老爷酒店突然间传出火警，饭店赶紧甲人客疏散到外口，或者是较远的所在。我就3、5层条，个清清的，现在已经无清不要就走。服务人员就告诉我们说，里面有状况，叫我们出来。敢若是灶骹的油顶导火去烧着油烟管，初步看起来炭烧的面积是20平方公尺。附近幸福边有3位民众家己去看医生，拢是烧甲砸着。饭店讲，包括客房也有现场食饭的人客，总共438人，这个费用全部拢饭店出，也负责所落来赔偿的责任。今天所有的住客的住宿费用啊、用餐费用，我们都会全数退还，以及所有住客他们安排到其他礁溪的酒店的住宿费用，我们又全部负责。那后续呢，我们还会再跟所有的住客保持联系，1比1比的做一些慰问以及慰问金的补偿。到暗时8点外，火控制掉了，工厂内面又有烟一直冲起来。一楼又有火烧起来，消防人员阁摕着火钩入去火场确认，火加载无阁再扩大。因若真正导火原因，也阁会调查。大溪老爷酒店也因此停业3天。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咱国内疫情政策的大改变，这是国内疫情已经连续5礼拜拢在下降。疫情指挥中心伫昨昏已经对外宣布，对3月20开始，轻症唔免通报嘛唔免隔离，只有中重症才需要通报。另外，较真的死亡个案，家属会当先见最后一面才去火化。新冠本土各6破万例，初9拜四新增加9403例，死亡有49例。整体疫情已经连续5礼拜降低。疫情指挥中心公布最新的防疫新制，为3月20开始，轻症确诊者隔离天数为本来的5+N改做0+N，无需要通报甲隔离，中重症则爱通报。军公告职员甲学生囡仔呢是有镜头，会当请病假5天，无列入出缺勤记录，6天会当请普通伤病假，住方袂使靠专勤奖金。都会建议采认这个快筛阳性的证明就可以哈，比如说这个有附自己的健保卡或者身份证明，然后加上那个2条线的快筛阳性的检验的这个资料哈就可以。指挥中心表示，新制实施了后，轻症患者呢需要出外就医，建议专程挂水暗。另外，医护人员照顾轻症的患者，无需要强制挂 N95水暗，加穿防水隔离衣。但是确诊死亡个案是取消赶紧火化，开放亲友看最后一面。原本有这个需要进送火化场火化这个规定呢，也会一并删除。那同步就是说呢，可以开放这个亲友来瞻仰遗容，前提就是说要佩戴口罩，然后避免直接碰触遗体。指挥中心指出，这届拢总取消7项措施，包括轻症强制隔离、爱开确诊者隔离通知书等，有4项措施维持，亲像公费口服抗病毒药物、公费清关1号等。因为未来要取消发放居家隔离通知书，民众申请防疫险的理赔爱安怎认定，要转互金管会讨论。指挥官王必成是讲，防疫解封3部曲已经完成第1步，本来1.5月指挥中心要降级，也是改善这个时间点，有可能提早。记者综合报道。所以这是两岸直航的重大改变。这是陆委会伫昨昏对外宣布，3月7日开始要开放深圳、广州计共有10个定期航点的航班会当直飞。另外嘛，开放13个包机的航点，听候交通部公布细节，就当恢复直航。若开放小三通这部分，会伫清明进前开放，相关的细节后礼拜对外公布。大家希望开放增加两岸空运客运航点，陆委会考虑商务陆运大商密集航点区域，业者营运量廉价航班平平这原则，初9宣布开放10个定期航点航班，包含深圳、广州、南京、重庆等。3月7日开始，另外开放13个新增包机航点，包含沈阳、无锡海口、中山等。等交通部公布细节了后实施。大陆方面他们提出的26个
这个航点的这个建议，我们也把它考量进去。这个是展现了我方最大的这个善意。台商、台生啊，都2、3年没回去了，希望两岸应该多交流，航点应该早就要开放的啊。包括台湾的经济也会带来好处啊。昨日开放前期航班的航点，每礼拜209班，台湾是110班，中国99班。陆委会表示，事前已经透过小量会员来管道通知对方，不过对方也无提出异议。只是两岸客运航点确定增加，不过观光交流却无进一步放令。台湾无禁止旅客去对华自由行，不过依然无组团禁令。陆委会表示，关键在平等交流。关键还是在于。中国大陆那边，他愿不愿意把原先禁止这个自由行也好，团客也好，这个禁令给打开。中国大陆的旅游一直以来在市场上面也占着蛮重要的一个比例。那甚至有一些旅行社呢，它可能就是以中国大陆为主要的这个产品。两岸观光什么时阵应放令？陆委会表示，佮考虑两岸疫情变化加政策情势，慢慢检讨。又确定会伫清明节开放小三通客运中转，相关细节佮配套下礼拜会公布。也强调，即卖疫情等候推动两岸健康有序交流，未来是毋是扩大其他航点，会看两岸互动进行滚动式检讨。记者综合报道。同齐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咱全台湾拢是侪云到好天，敢若东半部有13把雨。同齐来看云图，这几天的天气拢差不多，拢是早暗较凉冷。今日早起，气象局有针对新竹、苗栗甲云林发布低温特报。透早上低温是出现伫新竹的5暝，敢若8度7。要毋过日头出来了后，各地就感觉较烧热，高温大约是26度至28度。早暗的温差会较大，低温大约是14度至17度，温差超过10度。另外，明仔载后日拜六礼拜天气拢算稳定，要毋过礼拜的下晡北部、东部会开始变天。后礼拜1、拜2，搁有冷空气会到位，天气会反寒，所以向紧棉被、寒人的衫先莫收。南部的水情较紧张，水利署是警示讲，南部今年可旱的情形有可能比8年可旱也搁较吃力。面对欠水，高雄市政府即马决定要挖工地的地下水，会当摕来洗车、冲马桶、压花。气象专家即马是分析讲，南部欠水可能要等到5月份才通解决。徛伫水车顶悬沿路压水，这水源是对遮来的。建筑工地外口有会当提水的所在，高雄市公务局是用挖工地时阵出来的地下水，免钱来提供厝急用水，除了袂当摕来啉、摕来洗碗是洗身躯，含人直接接触以外，即使拄拖骹、洗车，也是冲马桶拢会当用。唔知影去倒位摕水，去网络敲找储水的地图，为含水源这资讯拢清清楚楚，扫落来个 APP 随都会当查。我们有6座污水处理厂，一次可以提供1.8万吨的水，直接就近给我们附近的这个居民，也可以来取用。高雄市政府批是白正案，因为水情无乐观，水利署阁警告南部今年的状况恐惊比8年的可旱更加严重。南部地区事实上它的降雨比百年大旱的时候还更少，那预估未来降雨偏少的几率很大。对南部的集水区来看，去年5月甲单和8年的大可旱同期来比，降雨是明显减少。再来看高雄，即摆巨平值是负1021毫米，和顶摆负463毫米比是差超过3倍才侪。都今南部是一直欠水，真侪县市拢开始纳税来提水，暗时减压供水，增加再生水，也是提供厝级的用水，每一滴水拢袂当讨济。台中以南这些区域的话，看起来要下雨的机会似乎并不是很高，至少在未来7到10天内并不是很高。那比较有可能的话，就是可能要等到大概3月的下旬，3月大概20号之后，那到时候看的这个条件是不是比较有可能形成我们大家认知中的这种春雨。春天的雨一直也未来，气象专家分析，就算3月后半个月是出现连续性的降雨，同款无法度解决可旱的问题。对目前看到的，暗算爱到5月降黄霜雨了后，才会当较正常。记者综合报道。
无水个大火烧，这是高雄的大树一大草坡啊发生火灾，附近拢是农地，佮无车路，无法度有水线去拍火。加上当地真久无落雨啊，火是一头烧出去，因为愈烧愈快，烧到要挖大地涂骹嘅石化工线，互当地人是惊甲皮皮喘。火烧袂散，为七八尾仔5点外烧到暗时10点才拍花。烧到臭火大农地还有白烟，火场是伫高雄市大树区中华路甲下厝街。当地居民紧张是这条挖火场的下厝街，甲火场上远的是15公尺，上近就5公尺。理论讲下带10几条石化工线。火一烧，风就跟着上来，就从水岸那边一直往我们这边过来。那火势是非常大，所以让我们的里民都非常担心，这石化管线是不是会造成影响？下面有10几条还在使用，而且输送的是危险物质的这一些石化管线，是否在未来的这一些临近石化管线的这一些火灾的救难过程里面，应该给民众更多的知情权。烧4点外钟，民众真紧张。伫日本访问的高雄市长陈其迈也敲电话关心，消防局派出19台车，51人拍火。不过导火是伫农地无产业道路，用水无方便，搁拄着拢无落雨，烧面积一直扩大。火灾现场为田野农地，消防车辆靠近不易，加上多日未雨，天干物燥，风势强劲，造成火势快速燃烧。市府经发局管线安全办公室强调，24小时监控管线，因为火场虽然近，不过管线离地面超过1.5公尺深，未受影响。埋设有12条工业管线，埋设的深度都在道路下方1.5公尺以上。理论讲，去年大树区公所办办石化管线爆炸疏散演练，测备这场火是杂草火警，所以无启动疏散行动。不过火场离管线这么近，难免让民众烦恼几暝。记者综合报道。甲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咱国内的欠鸡卵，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进政府建议民众无会当改买鸭卵，结果即马红霞鸭卵嘛要起价啊！产地介绍资本一台斤是45块银，大盘介绍是55块至60块。也毋过对今仔日开始，产地介绍甲挂价拢要起3块，鸭卵的介绍即马嘛创下历史新高。来关心自由时报。北中南3大新划款，公共运输月票目标是打算伫今年的7月份开始实施。交通部伫昨昏甲补助作业要点草案提供予地方政府去参考。目前800支图规划1个月12块的月票，南高平是999块的月票，高雄市区市内的月票是嘛是设定399块。来关心中国时报，伫云林起风电厂的达德能源公司涉嫌污洗云林县议长，也有几名的议员。云林的检方伫昨昏针对21大所在发动搜索，嘛查考相关的资料，也有团议长、县议员甲业者，计共27个人。针对云林达德能源公司涉嫌污洗云林县的议长甲几名的议员这个案。云林检方问刷了后，是依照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等罪嫌，甲6个人申请羁押。伫法院这边，法院尾也是裁定能源公司姓潘的前执行长收押，那云林县的议长沈宗良尾也是交保。2年前，因为不满大型机具一直施工，云林大西5港村的村民要求厂商停工，警方赶紧甲双方架开，避免发生冲突。厂商达德能源公司因为摕袂到云林县政府的使用执照甲建照，就摕2600多万污洗议长甲议员，希望因斗相共桥，互工程会当顺利。透过下游厂商白手套，以工程款夹带汇款的方式支付贿赂给议长及部分议员。云林检方初步对云林县议会议长沈宗龙，一个涉案的议员大的所在甲服务处，总共21个所在执行搜查，查考相关资料，也通知达德集团姓吴的董事长甲相关主管，总共27个人到案说明，事后依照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甲6个人向法院申请羁押。法官伫咧审问了裁定，羁押姓潘的前执行长，其他5个人伫咧审后分别以200万到600万交保。
关议会议长沈宗龙行出发警示，向来关心的亲戚朋友下手致意，伊讲感谢法官的宽容大度。今天能够交保，非常感谢法官的宽容大度。那至于检察官部分，因为现在是在侦查当中，所以我也不方便讲太多。云林县政府讲尊重司法，也会配合检调调查，对相关内容无其他评论。特别能源公司是讲，即马已经把利华风场的股权卖出去，继续开发绿叶风场。因那姓王的董事长已经离开集团无伫咧啊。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咱来关心拉丁美洲的国家智利首都的机场发生10个歹徒要抢劫，因是一顶轻机坪要抢有载美金3250万现金的飞行机，金额大约是代表10亿。嫌犯当场是甲机场的警卫发生枪战，虽往尾啊抢无成，也毋过过程中有造成2个人死亡。就敢若咧播电影，光头白日竟然传出过6声枪声，这是智利的首都圣地亚哥的班尼特兹国际机场。画面顶悬这架拉美航空的班机是对美国的迈阿密飞过来的，除了一般的货运，搁在3250万美金，合代表10亿的现金，嘛叫做歹徒抢劫的目标。根据外电因检警含看到的民众的讲法，10个火力正强的歹徒想要直接对停机坪来抢走这批现金，和机场的警卫是爆发枪战，造成一个警卫殉职，另外一个歹徒嘛掉枪死亡，其他阁有9个嫌犯在逃亡，因阁甲4台车拢烧掉，警方当在全面追击。智利的隔壁国阿根廷治安恶化的问题，嘛才就即马当前的脚球名刺梅西，伊的故乡就是伫个北部瓦巴西边界的罗萨里奥，除了厝内防威胁，3月初5因为卖毒品的伤歹，嘛造成11岁查甫囡仔麦西莫耶瑞兹掉枪死亡，这个事件嘛，互政府真重视。He dispuesto el refuerzo de las fuerzas federales hasta alcanzar en esta etapa los 1.400 efectivos disponibles para la ciudad de Rosario. 但当地民众对政府的措施并无感觉有偌好。洪台市的查某囡仔的厝内人讲，正派安全部队只是做互镜头看的。几个月以后，部队替你治安是共款歹。公司新闻7家人编译。来关心乔治亚共和国受争议的外国代理人法案，因为引起抗议，即马大改变。执政党已经宣布要撤回法案，也毋过民众也是共款真火大，已经连续第3天伫街路抗争甲抗议。反对党是表示，因为老百姓和政府骗伤久啊，骗甲惊去。示威民众甲警方的冲突拢无停，路的民众放火，警方等催泪加速，混乱中还佫看到警察甲人掠走。执政的乔治亚梦想党则拄宣布撤回真有争议的外国代理人法案。ამ პროექტების მხარდაჭერას გავიწვიოთ ეს პროექტები იქნება ის რაც პროცედურულად გადაწყვეტს საბოლოოდ ამ საკითხს. 英国百姓无接受，即案搁再一拍抗争，已经连续第3下嘛。乔治亚梦想党发声明讲，将会无条件撤回，需要减少社会冲突，谴责反对派散布甲这条法案相关的白纸会。We do not believe in this political statement because we have very sad experience that Georgian Dream has lied Georgian publicity several times. So we need Georgian Dream to put that Russian law on the plenary session, parliament plenary session, and cancel it officially. 过去2天有几60位示威者被逮捕，内政部讲已经甲人放出。反对派将这条法律形容是俄罗斯法律，新闻自由会被限制，公民社会被压制，有正高的俄罗斯色彩，是普廷10几年来用来镇压异议分子的翻版。就讲那是俄罗斯把手伸入去乔治亚国内，对已经是后面候选国的乔治亚真水会员真不利。каким-то образом комментировать или вмешиваться в эти дела. 乔治亚梦想党讲，这条法案是由美国1938年针对游说者甲接受外国政府指挥的组织所制定的外国代理人登记法案。后面驻乔治亚代表对当局撤回这项法案表示欢迎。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继续关心，伫顶个月底，希腊有2架火车烧亡，是造成57个人死亡，这嘛引起当地人抗议。就有65000人行上街头示威，因认为是政府长期制度的危机，和铁路拢无法度好好管理，才会发生这款无应该发生的意外。因是要求总理爱落台负责。
系列的检方即马嘛，佮起诉3个甲即件事故有关系官员。有报道拍婆发口号，拒绝做后一个受害者。伊来发生列车对撞的事故已经超过1礼拜，群众的愤怒是愈来愈大。几万人车牌是来到首都雅典第2大城蒂萨隆尼基等等75个城镇，大家都是争甲袂顶袂当。民众批评讲，伊拉已经10冬的债务危机，造成铁路管理甲真歹，欠投资嘛欠人力，这是事故会发生真正的原因。因讲总理米佐塔基斯应该要辞职落台。We are going to be here until things change and until we see a better future for ourselves and for our children, because we are the youth of this country and we are not going to stop. We cannot forget this tragedy that happened to our country, and we will fight to find who is responsible for that. 希腊2019年以来规模上大的街头抗争，警方估计全国有超过65000个人来参加，大多数拢是大学生。抗议的期间，一股较激动的民众是向警察弹石头和汽油弹，警方是发射催泪弹来回击。规个街仔路拢蓬蓬烟，路面是真紧张，冲突是一直到暗时，群众一直徛伫街仔路，无愿意离开。第同一天，希腊的公务员，佮有各行各业的几千人嘛发起罢工、声援抗议的活动。雅典一寡捷运站入口拢关起来，涂骹是放悼念罹难者的花。米佐塔基斯政府进前因为非法使用干电软体来监控民众，防质疑，即摆佫发生列车对撞，受到来因伫大选恐惊要面对考验。公司新闻市湾连编译。明仔载311是日本福岛核灾发生满12年，那核废水伫今年的春天到热天，卖排入去大海。福岛县的地区就对外表示，因会要求政府爱做好核废水的处理，避免福岛搁一摆受到负面的打击。日本311福岛核灾特别满12天，福岛县地区内阁夜上伫初9的台湾时间下晡1点召开实行记者会，说明福岛暂时的状况。内容注重福岛农产品伫2011年予55个国家禁止进口，减少到只剩12个国家禁止，因看到各国对福岛农产品的信任大大增加，也毋过暂时有原有超过27000人伫外地生活。另外，福岛核一厂要废炉真困难，是因为核废水的处理甲提出核废燃料碎片工程进展真慢。对于记者提问讲，核废水要伫春季也是夏季排海处理方式，互县民是真歹接受，要求县地区表明态度。内阁回应会敦促中央政府爱全力做好相关的对策，避免福岛搁一摆受到无好的评价打击。私たちはこの12年間、風評の問題に長年苦しめられてきました。だからこそ今回のこのアルプス処理水の問題によって新たな風評が生ずることがないように政府は全力で取り組むべきであると強く訴えています。虽然县政府保证会尽力维护县民甲农产品，不过已经有正调的农民反倒外界对稻米有关有纪律，转型甲第一浪涨停建设工厂的业者合作，甲种出来稻花合成制造组排碳量较低，所加容器甲餐具来开创商机。これがもともとプラスチックの材料になる石油系の樹脂です。で、これがお米です。で、この石油系の樹脂とお米を混ぜ合わせて、我々の工場ではこういったライスレジンというペレットを作っています。现主时，这稻米餐具已经有连锁餐厅合作使用，甚至会当制造做稻米擦角角，乘坐国际机场免税商店伫卖纪念品。特连汽车生产商嘛，甲业者合作生产快闪电的购物袋啊。业者嘛毋忘借着设立工厂，创造就业的机会，替振兴福岛经济尽一份心力。公司新闻台是唐平友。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看世界。德国当地媒体是报讲，德国的北部汉堡市有发生枪击案，造成上报有7个人死亡，8个人重伤。发生者嘛报讲，警方即马是认为凶手可能还伫建筑物内底，无就是伫死者当中。来关心法国的参议院要举行投票，赞成甲法律规定的退休的年纪对62岁提悬到64岁。这是法国的总统马克宏年金改革第1届胜利。这项年金改革是引起法国各地的抗议，也有发起罢工。
来关心英国的《金融时报》有报讲，咱总统蔡英文伫3月30会伫纽约一场由华府智库哈德逊研究所所赞助的活动顶悬来演讲，卖接受智库颁予伊全球领导力奖。啊，伫访问美国的期间，卖甲美国众议院的议长麦卡锡见面。中国最近这几天伫海外设警察局设服务站，因是讲要服务海外侨胞来做理由。不过事实上，方法警讲，因是咧监控海外移民。法国巴黎台湾华语文中心伫去年4月份的时，咱的网站就有互骇客入侵。法国的警方调查了后，认定讲，这个发动攻击的是中国的海外警察服务站。咱的侨委会尾也有提升资讯的安全来防止威胁。咱外交部嘛表示，目前对咱台湾侨务工课是无伤大影响。Characters and appreciate the beauty of Taiwanese culture on the deep level. 台湾华语文学习中心伫后壁地区推广繁体华语文，不过去年4月，法国巴黎中心的网站甲并且受骇客入侵，学校报案了后，法国警方调查发现是中国伫海外警察服务站发动的网络攻击。侨委会表示，澳洲、加拿大、中南美洲等地也拢出现同款的情形。包括本会的资讯室也有在技术层面给予他们建议，以帮助我们在海外的这些侨校以及华语文学习中心的相关网站，避免再受到类似的攻击在提关注案，市家青也强调，中共透过各种统战手法，想要夺取海外侨社主导权，佮影响传统侨社对待立场。立法也提醒侨团甲中国商会甲相关团体活动时阵，要提高警觉。中国的海外那个警察服务站其实各西方国家都已经高度的警觉那其实对我们的侨务人目前呢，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影响中国这几年伫海外设海外警察服务站，用服务侨民的名义，煞是做斥诱犯罪民众回国，甲监控海外移民威胁异议人士。非政府组织中国人权就表示，有真侪异议人士自2019年7月欢迎总统蔡英文过境纽约，事后疑似遭到中国海外警察拍，这种秘密警察局也互美国政府认为是侵犯主权。2月1号海警法之后呢，他另外一个局，那他透过警察的势力呢，来做海上也好，或是说做这个所谓的就是境外也好呢，做一个管控。中国月2日，美国众议员盖拉格甲200多个伫美国的华人到纽约据点抗议。国际人权组织保护卫士也表示，中国当局伫53个国家有102个海外警察服务站，有的是藏伫餐厅。不过，中国表示，这拢是服务侨民的行政中心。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咱的海军短一礼拜来发生2件枪击碰见的事件，一件是发生伫屏东的龙泉新兵训练中心，是那亲像真正的穿护模型的穿吊宝器。另外一件是发生伫高雄战略队99里，嘛发现有零件碰见。军方即马强调，因已经成立专案小组来调查，卖主动移送法办。笑颜当枪展现国军的气势，不过即马国军定咧用的 T91步枪所发生有零件无去的状况。海军陆战队99旅700咧实施枪弹检查时阵，发现 T91枪机减2件。海军陆战队指挥部回应讲，已经成立专案小组，嘛已经主动上司法侦办。不过状况唔那安尼，海军临泉新训中心伫咧初6、初7，为着要办教调咧检查训练装备的时阵，发现其中.45手枪，敢若是互人偷换做步行枪。发现有枪支的机件跟作动有异，所以我们有请专业的技师前往评鉴，确认为一把.45手枪为非自制装备。那我们现在成立专案小组，就是整个会做一个通盘的一个检讨跟调查。军方回应讲，已经咧调查军情的下落。根据了解，去年5月教调结束了后，这寡枪就放伫咧仓库，一直到今年3月检查时阵才发现问题。非常不认同啊！为什么？没有啊，就怎么会是做这种事嘞？应该不太可能，因为他们前面安检的，现在假的模型的其实都分得出来，他们有在摸的话，应该不太可能会发生这种事情哦。海军伫一礼拜内连续逼2件军情管理疏失的事件，互人质疑军纪出问题。军方强调，拢已经成立专案小组，会赶紧来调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
盲青盲红直播主进前因为无法律通规范，所以真侪人有咧做广告，也个讲甲伤含，也是无老实，是拢无法律通发。公平会即马通过相关的处理原则修正案，要甲盲红、盲青甲直播主这社群网站的用户纳入去管理的范围。总共广告无老实，上济会罚款2500万。轻松倒伫野溪温泉，实际体验现机伫树林内降噪音甲风水的功能，也有一个多功能的排包啊。经价前加一个收纳袋啊，甲水果袋啊，也亲身使用，搁翕出影片，搁附推荐文，要来介绍互介意露营的买众。伊是热爱户外活动的网络名人，自然哲学，袂少厂商因为看介意伊充满活力的形象甲消费功力，有适合的商品，拢会请伊斗相共推荐。跟事实不符，或者是跟个人特质有点出入的话，就会及时的跟对方做反应讨论，这样子是不是有些地方需要修，或者是有些可能是某些地方不需要特别的强调，那我们就只是呈现出它的优点给我们的受众就好。针对网络名人直播主伫网络平台推广销售，也甲代销商品的情形愈来愈多，不过陆续嘛出现代言的商品内容夸大无实在，煞无受到处罚。公平会委员会议通过《公平交易委员会对网络广告案件的处理原则修正案》，甲网络名人直播主这社群网络用户纳入规范，无论身份是卖主还是推荐者，若做有广告无实在，要处罚。再来，我们当然会积极的从个案里面去寻求一些案例的类型，可能违法的形态。那甚至于我们进一步可能要去思考如何对网红做一个法律上可行的一个定义。那目前如果违法的话，所以从5万到2500万的罚款。若是安怎定义网络名人？公平会表示，网络名人伫网络有一定的影响力，处理原则爱建立伫个案。目前委托计划已经针对定义有初步的结论，不过还阁听取各方面的意见，进一步讨论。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行政院长陈建仁昨昏是去视察南口世代温选手村的社会主体。伊表示，总统蔡英文是希望讲伫明年落任进前，会当达到8年来起20万户的青年主体。若这个目标，才有机会伫今年底就会当达成。除了伫咱全台湾的县市以外，即马伫外岛、马祖甲金门，嘛要开始办社会主体。土地不正大，完善的生活机能，同时挖进学区，这是南口世代温选手村所转型的甘乐组无卖的社会主体。行政院长陈建仁请到伫内政部处长华建群、新北市长侯友宜的陪伴视察，伊表示，总统真关心国人大的问题，伫中央甲地方政府共同努力，即马兴建的主体已经有72000户，包租代管的有59000户，8年要完成20万户的目标，会当伫今年底达成。除了全台的20个县市以外呢，离岛的马祖跟金门也都开始开办是吧？那社会住宅不仅要让民众住得起，更重要的大家要住得舒服。中央跟地方可以合作，我们就可以为全民创造更美好的未来陈建仁表示，大问题解决，行政院也通过疫后特别条例预算，对于房贷利息补贴政策，当中有55万房贷户会当受到帮助，每一户补助利息3万。不过新北市长侯友宜认为，主体贷款支持方案虽然是中央的好意，不过嘛要考虑城乡甲家庭所得差，重新思考资源的分配，莫互中央的善意差伤济。我们要考量的是它的城乡差距、家户所得。以及我们市场的房屋的价格，让他们能够真正的受到照顾，是一个资源分配均匀的。因为新北市光幅员辽阔，就像台湾一样，在都市形态的哇，你能不能用这样的方式，一户要700万啊，什么样贷款700万，用这个比例来看，那你如果在边乡，那更不用讲，那差距很大。陈建仁也感谢新北市政府1200块的乡巴家人汤圆通勤月票，使得少年人主体选择更较宽，通勤成本嘛变较俗，更较有机会累积买厝基金的第一桶金。但是青年买厝基金支持机制方案也当地研究。记者综合报道。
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家己的林管处发现这几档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内底的高山呐，数量是愈来愈多，而且佫常在发生人甲狗的冲突。林管处即马是招在地团体甲民众来参加教育训练，有组成巡护队，要来调查高山呐，抑佫监测高山呐，要用友善的方式甲狗赶走。唔惊人的高山呐，伫人来来去去的步道活动。经过民众加减的好奇，停落来甲看。虽然因看起来真古锥，不过对阿里山一寡店头来讲，嘛造成一寡困扰。现在猕猴很猖獗了哈，到庙里啊，到商店区啊，到商店街啊，都抢旅客的东西吃。连庙里贡品那个香蕉，他也进去吃；我们 7他也进去吃。家己林管处发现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的高山呐愈来愈多，造成人甲狗冲突的事件愈来愈增加，所以成立人狗冲突巡护队，要伫有冲突发生的时阵协助来赶这的高山呐。猕猴有主动攻击人类，或者是有抢食行为的发生的时候呢，才会出动使用驱离工具。那一般的巡护的部分呢，我们则是希望透过巡护人员他们的巡逻，然后来加强了解猕猴的族群动态。猕猴局现在办理这个驱赶猕猴的动作，百姓都很赞同。林务局表示，巡护队用机器来赶高山呐，拢有受过训练，袂去伤着动物的性命，嘛会向民众来宣导卖饲、卖活、卖人的行为，减少人狗冲突事件的发生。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伫台北市六张犁山顶，甲岩石技术栏遮第一公墓内底有一片有历史意义的竹仔头，也留伫遮。尾啊，即马是互促转会，互甲定做是不计为止。毋过最近有学者、文书学者是发现讲，这个所在哪亲像互破坏，向市机关申请。这边其实是有一些竹子的，但是现在目前其实看到是竹子其实是已经消失了。最近有文书学者向市机关申请讲，六张犁山顶甲咸市期受南者的第一牧区，原底有一片残存的竹木，是重要的景观意象。不过，煞变做互人探索的凹叉堆。我们为什么要留下这些东西？那这个痕迹就是说，我们在见证这个事件里面，探图这个场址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证据哦。这个墓区之所以被发现，就是因为这个竹头。是因为一个受难者的家属的口述，说在这个地方他的先人有托梦，然后往下一挖就挖出200多具的遗体。市议员表示，这个所在除了是台北市指定的文化景观，嘛是促转会认定的不计为止。主管单位竟然无重视，唔知影竹无是安怎消失，实在离谱。学者嘛指出，六张犁山区公墓是1950年代甲咸时期政治受难者落葬的地点，有特殊的价值，就亲像波兰集中营内底受刑人留落来的物件，是历史的痕迹。我们会把那个竹虫的意象想办法，就是把它恢复回来。那再来是说，文字委员也有建议是说，因为这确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意象，那我们会建议就是说，我们会跟殡葬处这边来合作，那会有一个说明牌的一个告示。文化局表示，过去竹无伫山坡边啊，唔知影是安怎倒去的，嘛有可能是唔知影的人甲清掉，未来会定期巡逻。几内关心的议员嘛表示，文化局应该调集家属、历史专家来讨论，看出来安怎维护，莫阁发生这款代志。记者调不离开台北采访报道。塑胶垃圾的污染即马是愈来愈严重。英国政府伫今年10月份的时，打算要扩大立法，因要禁止使用嘛袂使搁卖一改性的塑胶餐具，而且还有玻璃拢的餐具嘛袂使。所以按算讲，一年就当减少51件塑胶垃圾。为了要减少塑胶垃圾对环境的污染，英国政府将会自今年10月开始，在英格兰地区扩大一次性塑胶的禁用范围。自原本2018年就禁止使用的塑胶塑管、辣椒棒加棉花棒，搁扩大到塑胶的刀啊、签啊、碗盘，也个玻璃拢做的容器拢禁止使用。照统计，英格兰地区一年使用7亿2100万件一次性塑胶餐具，只敢若10%被回收。这项新规定估计一年会当让英国减少51件塑胶垃圾。I usually prefer to recycle things, so if you can use something multiple times and it's better quality than plastic, why not do that? I'm just not quite sure how they want to do that because
I don't know if it's so very practical. If you always have to like bring your own stuff, your own forks or whatever to be able to eat outside. 其实欧盟伫咧2021年就宣布这项禁令。英国的苏格兰甲威尔斯2022年也得到欧盟的卡布实施。因若伫法国，食品业者、达能公司生产的优格，抑个伫台湾也正受欢迎的富维克加依云矿泉水，由于用塑胶做包装原料，违反法国2017年通过法律。环保团队最近就去发起告达能公司。Danone est totalement muet sur les risques que font peser l'utilisation de son plastique sur l'environnement, sur la santé humaine, qui sont pourtant des risques considérables, d'une extrême gravité, d'une probabilité certaine, et qui sont des risques à dimension planétaire et avec une pollution qui est irréversible. 达能公司只跟他讲，直到2025年才能回收再利用所有的塑胶包装。因公司有10万位员工，年获利到240亿欧元。2021年总共使用超过70万吨的塑胶做包装原料。因甲可口可乐、百事可乐一个雀巢公司名列全世界10大塑胶污染的企业。公司新闻金元庆编辑。天气报你知，该乡亲咱同齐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是16度，上悬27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14度，上悬有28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同款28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是26度。外岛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29度。继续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亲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